春季是流感和咳嗽的多发季节，有的人没有感染甲流，但就是流鼻涕、咳嗽，或者喝了很多水，总感觉口干、口渴、咽喉肿痛。这个时候可以试一试这一杯饮料。如果你有上述问题，可以点一颗小红心，转发给身边的亲人朋友。这杯饮料叫做芦根饮，用芦根30克。葛根15克，生甘草5克，鲜姜2到3片，加水适量，烧开，小火煎煮20分钟，去渣流汁饮用，具有清热生津、止咳的作用，特别是咳嗽、口渴、口干、咽喉肿痛的患者有缓解的作用。这杯芦根饮你学会了吗？